韩国王牌女神团 AOA 确定要回归韩国乐坛喽！他们在去年以夏日热曲《怦然心动》进行活动，在火热的夏日女团大战中展现出独特的存在感，站稳一线女团地位。而暌违十一个月 ，AOA 即将推出第四张迷你专辑《Good Luck》，主打歌 MV 和封面照都在关岛拍摄完成。先前经纪公司只小气的公开七名成员面向大海望着太阳的背面花絮照片，但可以从中看出 AOA 这次主打健康活力的海上救援队风格。在粉丝的殷殷期盼下，终于在5月3日公开了三位成员有奈、敏儿和雪炫的高清宣传照。照片中成员们穿着红色紧身泳装背心，搭配白色热辣短裤，变身性感海上救生员，耀眼的阳光与火辣的红色相呼应，十分吸睛，让大家已经迫不及待想看到变身为海上救援队的 AOA 性感魅力啦。